让你伊利剑出不去，而且苏烈在先手。哎呦，这边一个闪现嘲讽，拉到两人，两帮闪送。是的，玄策这边应该是刷新被动了，再输出一波，无痕血量掉了一半，这边战场上估计打不了了呀。 Coco 应该是血量见底，直接直破水晶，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对面已经是阵亡四人，只剩下一个出城在，只等兵线就位，破掉水晶。让我们恭喜 BA 扳回一局。